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这把武器就是刷不出来？大家好，我是一年365天都坚持更新的攻略 UP 主游戏宅玩家。傲慢在元气其中，哪些武器最稀有、最难获得？那么接下来要出现的这把红武绝对榜上有名，因为它就是黑暗大骑士的剑。作为第二关稀有 BOSS， 暗黑大骑士的专属红武，它本身的出镜率之低，简直就可以说是萌新的梦魇，让一众玩家为它肝肠寸断，能拿到一把就算欧气爆棚了。况且还要累积8把才能解锁锻造资格，所以刷这把红武也就成为了很多小伙伴的执念，甚至在元气圈内还出现了代刷的服务。这确实也怨不得大家，日局能出一局也就不错了，要换成老宅以前的暴脾气，早就。那么这时候问题来了，黑暗大骑士剑很强吗？据老宅对这把武器了解，个人觉得他的实力还算不错，可以排到中等以上，因为获取难度实在是太减分了，所以老宅觉得也就那样吧。如果你想要追求性价比，那么这里还有一个B方案可以分享给你，那就是同领域的另一把近战武器大骑士的剑。大骑士的剑并非常规意义上的近战武器，它可以说是同时集齐了近战与远程于一体，不仅拥有近战武器的防御效果，还拥有远程散射子弹的强化潜质，所以大骑士剑在实战中也并没有特别逊色于黑剑多少。而且大骑士剑还有3种伤害出货方式，第一种为近战的挥砍伤害8点，第二种为前两段的散射子弹伤害2点，第三种为突刺的散弹尖端子弹伤害8点，周边子弹伤害6点，近距离吃掉所有子弹的话伤害十分可观，是一把表现力相当不错的红武，而且它的性价比极高，比较容易获得。那么这时候另一个问题又来了，大骑士的剑在迷恋岛模式中的表现又如何呢？又能获得哪些属性的强化呢？不如接下来老宅就为大家做一期实战测试吧。关于职业选择还是老样子，有钱的选狂战士，没钱的选刺客和骑士，主打一个强化武器伤害。当然你用老宅之前使用的警官二技能也可以，因为它可以将散弹聚集，大幅度提高武器的命中概率。只不过这里老宅的运气并不好，刷了有10几次也没有拿到心仪的职业，最后只能选了一个携带二技能的牧师。只有原因吗？稍后大家就知道了。说到牧师，大家可不要以为他只是个奶妈，如果将祈祷作为输出技能也是毫不弱势的，因为祈祷技能不仅可以恢复血量，还可以增加防御，恢复护盾，提高移速和武器的攻击速度，对武器的加强效果十分强势。而且我们在迷恋岛中使用龙须面和火爆凤髓来强化技能的话，还可以继续提升他们的属性效果，所以大骑士剑在模式中也能发挥出极强的实战威力。至于大骑士剑所适配的属性嘛，就比较麻烦了，因为像近战的烤肉排、远程的炸丸子不可以强化它的武器属性，按说属性效果最强，老宅还是推荐武器完比吧，起码近战和第三段突刺的属性强化效果还十分不错的。至于它所匹配的天赋技能嘛，那就真是复杂了，像近战的近战反弹、旋风斩，近战范围增加，都能打击和攻速加快，远程的散弹增多，精准暴击、暴击穿透、子弹弹射、满血暴击、子弹分裂，以及攻速饮料和狂战雕像，再加上迷迭岛中的一些通用强化天赋，那么就算到达了满配。至于他满配后的实力嘛，就简单为大家演示一下吧。大骑士剑的表现力还是不错的吧，这把红武绝对值得你去尝试。那本期内容就先到这里吧，我是游戏宅玩家，咱们明天老时间不见不散。